女社工非靠不可原因报，流水账造探访假资料，联合保姆骗检警。北市虐童致死案，陈姓女社工遭上铐，引发议论。如今上铐原因曝光，女社工遭检警查出联合保姆骗医师跟阿嬷称孩子溢奶死亡，遭检方认定恶性重大，依法上铐移送。检警调查，陈姓女社工探访日志中曾记录男童的伤势主要为前保姆家时期自己磨牙，自撞造成，还说男童情绪不稳，经常骂脏话。重点是男童在刘姓保姆家时，陈女根本没有实际探访，就采信刘姓保姆说辞，有违社工专业，疑似造假访视资料。另外，陈女跟刘姓保姆在检警相验时，甚至被人发现在解剖室外有说有笑，还不断说着没事没事。检方侦讯时，两人异口同声表示，男童伤势全都是在前保姆家与自己造成，行为令人发指。